这位老哥在娘胎肚子里的时候就梦想建造一座 MC 最大的信标基座，为了做出这样一座史无前例的基座，他需要用到数以百万计的珍贵方块，搞不好老哥得花费数月才能完成。但是千里之行，始于足下，老哥勇敢地迈出了第一步。第一步，寻找建造地点，一片平坦的地形可以为老哥省去不少麻烦。最终，老哥把建造选址选在了浅海处，因为他计划做出这样一种效果。 就是一只巨大的铁傀儡，拼尽全力举起了一座比他身躯还要庞大的信标基座，就像大力神阿特拉斯雕像那样。具体的效果大概就是这样。Okay, maybe more like this handsome devil. 总而言之，老哥需要的铁锭可不是一点半点，所以必须要有一个效率超出常规刷铁机的超级铁锭农场，那样才能满足巨型信标的材料需求。老哥先是用原石搭建出了铁傀儡的外框架。 光是这个雕像用到的铁锭都是难以想象的，更别说上面的信标基座。至于信标的大小，老哥打算按32:1的比例制作，就是普通信标上的一个方块真正建造在雕像上是32个，这样放在铁傀儡肩上才不会比例失衡。继续用原石建造框架，这就是大力神铁傀儡的具体尺寸。这可把一旁的老铁都惊呆。接下来，老哥需要精确估算出需要的铁锭数量。等比例放大后的信标的每一个铁块的边长都是32个，一格就代表一格铁块，这意味着每个面上都有1024个铁块，每个铁块又有9个铁锭组成，所以每完成一面就需要9216个铁锭。但是老哥要完成的是这样一座庞然大物，所以老哥又花费了154分钟，更加细致的推算出需要的铁锭大概是314万块。 这是一个骇人听闻的数字，这是老哥掏空家底能拿出的所有铁块，从远处看来就是一道竖线，微不足道。即使取走了初级刷铁机里的所有铁锭，也才将铁傀儡的脑袋部分刚刚覆盖完毕，这还差得远了。所以老哥必须做出一个效率极高的铁锭农场，但在那之前，老哥还需要解决存储问题，需要用到大概2000个钱银额。老哥的手中只有这么几个，这远远不够。 于是他准备建造一个巨大的潜影和农场。至于这个农场的核心原理也并不复杂，雪傀儡会投掷雪球攻击潜影贝，被击中的潜影贝会尝试反击。但是在这个狭窄的区域，它只能打到自己。而潜影贝有一个特性，就是受到伤害的时候会随机瞬移，并在原来的位置留下新的一只潜影贝，这样就达到了无限复制的目的。另外，为了给确保潜影贝传送后的密码，老哥专门在农场周围建造了巨大的下界门。 空缺的位置使用玻璃覆盖，另外为了保持农场一直运行，在主世界和下界都要建造区块加载装置，这样瞬移之后的潜影贝只能传送进入下界。而在传送门的另一边，则是潜影贝的噩梦，他们会坐上老哥事先备好的矿车，然后被运送到戏谑陷阱被无情击杀，最后再完善一下收集系统，这样一个非常完美的潜影和农场就建造完成了。最最后，为了激活开启这个农场，老哥还需要不远万里将潜影贝运送到这里。 We need him to. No! Bert! Get out of the boat! No! Get in the minecart! Wait, let me light up the rail. Maybe that'll help. There we go. Okay. No, I didn't want it to do that. He just left. 虽然过程有些曲折，但潜影贝还是顺利走上了工作岗位。之后要建造的是更加重要的铁锭农场。 完成之后，300万铁锭也只需一吨石，但是第一步是找到500位打工仔。为此，老哥还为村民们准备好了谈恋爱的场地，繁殖出来的小村民会沿着水流下，直接前往工作岗位，少走20年弯路。在村民谈恋爱期间，老哥还需要收集到建造农场所需的其他材料，其中最难搞到的是12000块黑曜石。对于这种东西，老哥直接手啊，因为他觉得这样很简单。 All right， 剩余的材料老哥也通过快进的方式很快收集完成。此时上百位村民已经迫不及待工作了，于是好心的老哥为他们每人安排了2.5平米的豪华单间，妈妈再也不用担心村民找不到工作了。之后还需要找个怪物为村民加油打气，那样才会刷出铁傀儡。但是将僵尸运送上来实在是太麻烦。
于是 Number one! Oh, all the villagers are so scared! Oh, this is such a sad... Why is he going for me and not them? Well, it's kind of cool. It's like a transformation progress. 就这样，凭空多出了很多僵尸，之后将他们安排在各自的工位上，并完善超级铁定农场。跟前影被农场一样，铁定农场的击杀区和收集区也建造在下界。另外，由于铁傀儡被击杀，除了会掉落铁定，还会掉落愚美，所以老哥还额外附加了粪井装置，这样愚美人就不会额外占据箱子的空间。继续工程的下一步，现在农场已经生产出了足够的潜影核，但是制作潜影核的过程老哥只能手动完成了，这可把老哥的麒麟臂差点累坏。想到接下来合成铁块的工作量更大，老哥直呼难受，于是连夜赶制了这么一台半自动合成器。现在老哥只需将所有铁锭放在大箱子里，里面的铁锭就会沿着流水线不断前进，直到来到最后的工作台区域。接下来老哥只需要狂点鼠标合成即可，合成出来的铁块会继续前进，最后成功装箱。现在老哥可以肆无忌惮地建造信标了。不知道过了多久，信标基座的最顶层也已完成。接下来老哥需要大量的钻石来还原信标，所以老哥又简简单单建造了几台盾构机用来挖矿。What to do is hit this note block, cross our fingers that we didn't place any block wrong, and watch. It looks good. We just have to check the other side now. All right, nothing blew up. Now we just have to run it for like 16 hours or so. Should be fun.连续运行了16小时，终于搞到了足够的钻石。现在老哥终于可以完善最后的信标部分了。All right, now that's looking a lot more like this beacon, except we're still having... 至于最后的光束部分，老哥又额外花费了一点点时间，收集了很多恶魂之类，做出了大量普通信标，将它们集中起来激活，就可以实现巨型光束的效果。最后再完善一下小细节。就这样一个史无前例的巨大信标基座顺利竣工，瞻仰一下老哥的杰作吧。地老哥对于当前合成物品的流程很是不满，为了解决这个问题，他决定要建造一座我的世界最大的自动合成台，里面不仅包含了每一种材料的自动化农场，还有一个巨大的自动分拣存储系统，最最重要的是还有自动合成的功能，完全解放双手。这片广袤的平原就是巨型合成台的选址。老哥先是用黑色混凝土搭建出了合成台的外框架，正如你所见，大得离谱。为了尽可能还原合成台的外观，老哥需要收集大量不同的建造材料，例如近71000块深板岩和17000多块原石。如此庞大的数量都把老哥的铁镐累出中分了。除了这些石头，老哥还收集了大量的羊毛、灰色混凝土还有煤炭矿。不知过了几昆时，材料终于算是收集个差不多了。这只是建造合成台外围的材料，内部的各种机械工程量会更大，
like much, but let's just start building and see how far we can get. 垒了一点墙后，老哥想到可以一边建造必要的自动化农场，一边垒墙，这样自己就不用为原材料发愁了。而且农场在完工之后也是合成台必须的，真是一举两得。于是他先是建造了一台刷石机。它的造型非常简单，就像可以随意杀死流浪老灯一样简单，但是效率却很高，每小时能产出75000块原石，挂机一小会就能拿到不少原石。 And now that we got the cobblestone, we can get to work. 除此之外，老哥还建造了一个效率超高的树木农场，效率高的惊人，所以很快就可以继续他最喜欢的垒墙工作。But anyways, now that we got all the wood, we just need to place it all down. Got them all, I just put my head down and place them all down. Yo-ho! 现在已经能看出这是个合成台了，但是还需要两种暗红色的方块来补充一下，分别是下界岩和下界红砖块。但是合成下界红砖块需要两份地狱油和两份下界砖，下界砖的来源又需要烧制下界岩。老哥意识到这实在是太浪费时间了，于是选择使用颜色相近的暗红色混凝土块代替，这也非常还原。之后老哥又在合成台内部建造了大型冶炼厂和羊毛农场，因为他还需要大量的平滑石和灰色羊毛。 Lots of sheep into the farm, like why won't he get in? 最后需要的材料是10000多块煤炭，开山采矿不知道要花上几个两年半。于是老哥灵机一动，来到了无限维度快照，在这里有一个全是煤炭的维度，对于急需煤炭的老哥来说，这里简直就是天堂。 Ore in a book, then toss into a nether portal. It'll take me to the ore dimension, which as you can see is filled with cool ore. So now all that's left is to get to mining. OK, 开采了许久之后，老哥拿到了成吨的煤炭，返回世界继续完成合成台的外立面。就这样历经了30多个小时超长时间，老哥终于将巨型合成台的外观复原完成。 At the shell of the world's largest auto crafter is complete. 但是距离真正投入使用还差得远了，接下来老哥将要逐渐完善内部。在最中间的位置，老哥规划制作分类机，这可以大大加快物品获取和制作的速度。在粪检装置的周围将会建造各式各样的自动化农场，确保生存所需的每一种材料不需要在外出搜集，例如铁钉、木材等。最后还将建造一台每小时可以制作出350多万件物品的机器，让合成物品不再烦恼。首先要建造的是巨大的铁钉农场。And that's the building part complete. 现在还缺少核心人物僵尸和村民，所以老哥还特意为村民在这里建造了新家，村民也十分开心，并在这谈情说爱。繁殖出足够的村民之后，他们的后代又可以为老哥打工了，利用矿车将村民运送到铁钉农场，再搞来僵尸为其加油打气，这里就会生出铁傀儡。当然就这一层的效率是远远不够的，于是老哥直接用剪辑魔法连盖三层。另外收集系统在下界的基岩顶，在这里铁傀儡将会被集中销毁，铁锭也会流入收集箱中。在建造剩余自动农场之前，老哥还准备装修一下地面。现在这里看起来非常的廉价，在这个过程中经常有怪物打乱，所以老哥直接又铺了一层玻璃，这样怪物就不会再生成。但是冶炼玻璃也是个麻烦的事情，借此机会老哥就要建造一个超级冶炼工厂，有了这个2分钟就可以产出10几堆玻璃，非常实用。另外燃料也是一个让人头疼的问题，总不能老是去挖煤吧，所以老哥又建造了一个地毯复制机，每小时可以生产60000多块地毯，妈妈再也不用担心你不够烧了。但是铺设玻璃的工作只能手工完成了。接下来是最后一个农场，甘蔗农场。对于经常冒险的老哥来说，甘蔗的作用是毋庸置疑的。 So let's build the farm, and the first step to actually build the farm is making a huge 50 block long row of sugarcane and water.
Then I'm going to be making this spaceship looking thing, which is actually a flying machine that will collect all the sugarcane. Finally, the last step is... Wait, I'm actually done with the farm. That was pretty easy. 老哥轻车熟路的就将甘蔗农场建造完毕。随后老哥又建造了四个小型功能区域。第一个是经验补充区，可以用来修复装备。第二个是火箭补充区，顾名思义非常实用。第三个是附魔区域，用来升级装备。第四个地方摆满各种功能方块当作备用。接下来老哥将要建造最麻烦的粪碱收集系统，尽管选择了最简单的一种，但是看到材料表的老哥还是觉得人生没有意义。Maybe it wasn't the easiest design. A few moments later. 三个小时后老哥就将材料收集齐全。至于更加折磨人的建造过程，我们就不必为老哥承受了。粪碱装置顺利竣工，老哥也感觉像是过了一个世纪，但这是值得的。粪碱装置的加入是合成台的重要一环。Chest, then wait a bit, and after waiting a bit, you have to wait a bit longer. And now, only now, if I did everything right, yes, it works. The items get automatically sorted. Let's go. 但是接下来的自动合成装置才是最最核心的部分。But with that.The whole machine is complete. So now to actually use it, I first have to come up here and put items into these chests. And each chest represents a space in the crafting menu, which is why there's 9 chests. And after placing all the items into the chest, you have to come down here and flick this lever. Then, using a mod called Item Scroller, I just have to hit a keybind on my keyboard, and all the items will automatically be crafted. And as you can see, it's insanely fast. Also, if you're wondering what I was crafting,It was buttons. Why buttons, you may ask? I don't know. That's a good question. But if for some reason I ever need thousands and thousands and thousands of buttons, at least I'll have. 除此之外，老哥还建造了一个蜂蜜农场和一个红石大门，这样就不怕外面的怪物打搅了。如此，这座巨大的自动合成台完美竣工了。你们觉得怎么样？我的世界最新的版本中更新了九种修勾，这些修勾各有特点。驯化之后还会拥有特殊的能力。本期视频 Wenzel 老哥就要挑战24小时内集齐所有种类的修勾，但这些狗子都生成在不同的生物群系，想要收集起来并不简单，甚至还会伴随着某种危险。另外这些狗子刷出概率也不尽相同，其中最稀有的黑色狗子的刷出概率仅有 0.1%， 竟然比美羊羊还要稀缺。挑战开始，老哥先是制作了一些最基本的装备。由于出生在针叶林，他很快便碰到了最常见的小白狼，但是老哥必须使用骨头将其驯服之后才能将其收编。成功驯服所需的骨头数量是随机的，每次使用骨头都有三分之一的概率成功驯服，所以老哥必须找自己的老朋友借点他身上的零件了。由于老哥是极限模式，所以必须万分小心。Bones! Please, please let these two bones that I spent ages getting be enough for you. Okay, please.、Yes!好运的老哥成功收养了第一只狗子，他脖子上的红色项圈就是驯化成功的标志，这是一个很好的开始。但是随着不断收集，这些狗子将越来越难以找到，尤其是那只大黑狗，它的长相实在是太酷了。接下来是第二种狗子者红狼，它只会刷出在稀疏丛林，在寻找它之前，老哥必须先为未来的狗子们建造一个温馨的家园，这样它们才不会乱跑。虽然看起来不是那么的温馨，但是却很实用。之后老哥征求了粉丝们的意见为这些狗子取名，好友麦尔斯主动奉上自己的大名，但却被老哥无情拒绝。Ooh, Benny, now that's actually quite a cool name.、Okay. 最后这只小白狗取名为 Benny, 非常可爱的名字。安顿好 Benny 之后，老哥启程寻找稀疏丛林。此时距离挑战结束还剩21小时，老哥的时间还剩比较充裕的。Parrot, no, don't need you. Chicken, no, definitely still don't need you. Ooh, what's that? Stole my gift, you again. Mr. Pig, where is the rusty wolf? I know you know where he is, Pig. You can't lie to me. Oh! Oh!
Yes, finally! 就这样，老哥成功驯服了第二只钩子。临走之前，再收集一些装饰用的材料。不然你真以为老哥会让自己的宠物们住简易狗窝吗？返回狗狗基地的途中，老哥会穿越一片森林，那里是森林狼刷出的群戏，没个两秒半就碰到了目标狗子。但是缺少骨头，老哥只能再次找到老朋友。Yes, skeleton! 第三只狗子收集成功，随后回到狗狗基地，并分别将它们起名为 Squashage 和 Beans。此时挑战剩余时间还剩17小时，老哥为他们打造了专属的房间，主题就是他们所在群戏的样子。Oh, and let's not forget about the cocoa beans. Come on, Squashage, follow me to your new home. Boom! 修狗们也非常喜欢。接下来的两个目标是灰狼和雪狼，他们会分别刷出再积雪针叶林和雪原。首先是比较简单的雪狼，老哥也是顺利找到了积雪针叶林。Where are you? You're not. No, you, okay, yeah, you are a sheep. Definitely don't need you. Oh, another sheep. Still don't need you. Oh my goodness. These guys are... Wait, these guys are so cute. Oh, you guys. Oh, look at him. This guy is awesome. Why are you looking at me like that, Mr. Dog? Okay, well, you know what? Boom. Okay, boom! There we go! 第四只可爱的狗子被驯服，临走之前照样要带走一些装饰方块，因为还需要为他们做狗窝。之后来到雪原，本以为还会和之前一样顺利，但是老哥失算了，由于没有穿戴皮靴，老哥在这里移动十分的困难，耗费了他很大精力。Get me out! Okay. 老哥在这里寻找了很久，也没发现雪狼的踪迹。此时挑战剩余时间还剩一小时，他不能再在这里浪费时间了。就当他准备要放弃之时 ，I'm scared everything's gonna be powdered snow. Oh, no way! I'm so happy. Wait, it was a fur. A few moments later.Oh my god! Tame right now! 老天爷赏脸，而且仅花了两根骨头就成功驯服。灰狼起名为 Lexi， 雪狼叫做冰箱，很符合雪狼的气质。将他们领回基地之后，按照惯例要一狗准备一个狗窝，还是定制版的。Boom, Lexi, this is your pillar. And boom, refrigerator. Welcome to your air. 现在已经完成了五种狗子的收集，进度已经过半。但是剩余时间已经来到了个位数，而且后面的几种狗子刷出概率都很低，老哥需要抓紧时间了。之后花上两个半小时找到了热带高原群系，这里是斑点狼的刷出地点。Terrifying! Oh my god! Yeah, don't need llamas. We found one. We've got 1, 2, 3, 4, 5, 6. 没想到老哥一下找到了七只，但是他只需要一只，这是目前为止最帅的一种狼了。但是比最后一种黑狼还要差得远，由于出门忘带骨头，所以有几只小白为了讨好老哥赶来送外卖。And chop no bones. Okay, got a bone. We got a bone. I don't think one bone is going to be quite enough. Yo, doggos, eat. 斑点狼驯服成功，老哥将其命名为 Jasper。回到狗狗基地，依旧为其打造一个专属狗窝。This guy is so disobedient, bro. He just sits on the edge doing whatever he wants. Come here. 第七个目标是栗色狼，他只会刷出在原始云山针叶林。虽然这只狗子长相普通，但是他的老家却是出奇的难找。老哥耗费两个小时才找到这种群系，还不一定能碰到狗子。I think that means we should be able to find the dogs here then. Doggos, doggo. Oh, these guys better not be rare. Running from tree to tree, trying to find the doggy.好在老天爷再次赏脸，老哥仅用一根骨头就驯服了栗色狼，现在就剩最难找到的两种了。倒数第二只叫做条纹狼，它会刷出在树林恶地。光是这个群系的名字，我相信很多人都没听过，更别说去碰运气找狼了。老哥跋山涉水，翻山越岭，历经了两个半钟才看到了那个群系，而且条纹狼就在对面。See the dogs? Yes, get me over there right now.God, I'm actually a two-year-old.
Oh! Here they are! We found them! Yes! Oh, I only have one bone. Will you be nice like the other dog? 这次老哥没有那么好运，无奈只能第四次请求老友出山。I'm too weak. Bones galore. You guys, I'm back. I hate that guy. I'm not going for you. You rejected me too many times last time. You. Please. 没想到条纹狼野性十足，难以驯化，又费了不少功夫收集骨头，老哥才将条纹狼成功收编。现在就剩最后一种，也是最帅气的，也是最难找的飞狼。他刷出在原始松木针叶。等老哥给之前捕捉完的狗子造完狗窝的之后，还专门收集到大量的特别的方块，为黑狼建造了一个独树一帜的狗窝。Tree growing here just to add in a bit of nature. And let's just top this place off with some final details. 建筑狗窝浪费了他大量的时间，仅剩一个小时了，是时候火力全开去寻找黑狼了。老哥长途跋涉才找到了原始松木针叶林。The doggo, where are you? I can't find this guy anywhere. I don't see anything anywhere. Where are you? I'm pretty sure these guys are rare. I'm hoping they're not too rare. Oh my god! What? Look how many there are! Do you wanna come with me? 就这样，老哥成功收编了所有种类的狗子，并组成了一支汪汪队。至于黑狼的名字就交给在座各位了。可爱的秀探兽虽然早在 1.20 版本就正式加入了 MC 的生物大家庭，但是由于秀探兽不会自然生成，只能从秀探兽蛋中孵出，所以这个生物的存在感一直很低。于是老哥就决定孵化出1000只秀探兽，并给他们建造一个巨大的基地。就像刚才所说，秀探兽只能通过孵蛋捕获，想要找到秀探蛋就要像老哥一样先做一把刷子，只有用刷子刷扫热带海底废墟里的可疑的沙子，才有概率掉落秀探兽蛋。And it looks like this. Now we just use our brush on it, and we got wheat. Oh my god, we have our very first sniffer egg. Okay, now let's do that for the rest of this area. Emeralds, a pottery shard. Oh my god. 老哥运气不错，考古一次就得到了两颗蛋，之后等待20分钟就可孵化出秀探兽。Let's go! Our first sniffer out of the 1,000 sniffers we're gonna have. It's sniffing already.Let's go, our second sniffer. 两只秀探兽成年之后，老哥就允许他们谈一场轰轰烈烈的恋爱了。根据老哥的调查，秀探兽只能通过喂食火把花种子才会进入繁殖状态，而火把花种子只可通过秀探兽挖掘获得，所以能不能下蛋就靠他们自己了。老哥插不上手，只能收集一些建造材料，为他们建造一个大点的围栏。It doesn't look like much right now. 在秀探兽自己玩耍的这段时间，老哥找到了一片比较开阔的地形，准备建造一个正式的火把花种子农场，还可以实现自动收集。回到秀探兽那边，他们也很争气，挖到了火把花种子，把它们迁到新栏之后，就可以进行第一次繁殖了。Now we have two, we can breed them. Let's go! This is so cool. And we have our third sniffer egg. 就这样，老哥拿到了第三颗秀探兽蛋，回到农场那边，完善最后的平台部分。之后的秀探兽都将圈养在这里，他们是收集火把花种子的关键所在。但是孵化一颗秀探蛋需要20分钟的时间，要是孵化1000颗，那得两星期才能完成挑战。老哥可没那么闲，于是他想到在苔藓块上孵化的话，时间会减半，仅需要10分钟。Yes, moss. Oh, a creeper. No. Okay. Hopefully this actually works, and I'm not making this up. All right. Let's see if this helps. Let's go. Our third sniffer. 第三只秀探兽成功捕获。之后再把之前的那两只秀探兽也圈养在这里，相信随着基数的不断增加，繁殖秀探兽的速度会越来越快。很快第四颗秀探蛋开始孵化，趁着这段时间，老哥准备为将要出生的1000只秀探兽建造温馨的家园。他选择用红色栅栏和绿色混凝土块作为主要的建造材料，因为秀探兽也是这两种颜色。 Oh my god, this area is actually massive.And the sniffer protection wall is complete. 栅栏围好之后，第四只秀探兽已经孵化成功，收集箱里正好两颗火把花种子，立即开始让它们谈恋爱，孵出第五颗蛋。There's sniffer number six. Breeding time. All right, there's two more eggs. 随后就是一直重复这个工作。
没有两个半小时，这里就聚集了44只锈炭兽，现在狭小的空间已经容不下他们了。但在将他们转移到正式围栏之前，老哥还有工作要做，那就是整个工程的第二步，建造一处育儿所用来孵蛋。首先清理出一片地形，然后在地面放满苔藓块，这样可以大大加快孵化速度。这里可以一次性孵化70多只锈炭蛋，之后为他们建造顶棚，为他们遮风挡雨。为了培养锈炭兽宝宝的艺术细菌，老哥还特意放了大师画作，还有古典音乐，真是太有心了。Let's go！ 随后再将现有的锈炭蛋转移到这里。另外，根据猫这样所说，锈炭兽和恐龙一样都是灭绝的生物，于是老哥决定使用同样作为远古生物的猪笼草来装饰农场。此时第一批到达农场的锈炭兽们破壳而出，现在锈炭兽的总数来到了65个，总体的捕捉进度也才 6.5%， 老哥还有很长的路要走。很快猪笼草生长成熟，老哥也是迫不及待采集它们，将这里点缀了一番。And now let's decorate this area. This is really gonna make all the snippers feel like they're at home. 除此之外，作为这些锈炭兽的大家长，老哥也十分想融入他们，于是还想自己打造了一套红绿主题的护甲，限时20分钟，但是最后没有完成挑战，于是只能先杀20只锈炭兽来抵消自己浪费时间的罪恶感，接下来继续大力繁殖锈炭兽。不知道过了多久，锈炭兽总数来到了200只，是时候进入这个挑战的第四步，为他们建造一个游乐场。说是游乐场，其实老哥就是为他们铺了一块粘液块平台，另外还有简易的水流滑梯和单双杠。Try out first, maybe the trampoline. I don't think they're very good at the trampoline. Maybe the monkey bars. Oh, they're too shy to use the monkey bars. Surely they'll be able to use the water slide. Yes. There he goes. He's going down the water slide. Oh, he loves it. So, what did you think of that? 看到锈炭兽玩得开心，老哥也十分欣慰。随后继续繁殖锈炭兽。另外 1.20 还增加了陶罐这种东西，于是老哥也把它列为了任务之一，同样需要考古的方式获得，因为跟锈炭兽没什么关系，所以我们直接跳过，继续看锈炭兽谈恋爱。很快锈炭兽的数量来到了500，挑战完成近在咫尺。Whoa. So we're now at 500 sniffers, 50% of the way there to 1000. 于是老哥决定为他们建造一座巨大的锈炭兽雕像，一边建造一边繁殖锈炭兽。不知道过了多久，1000只锈炭兽的捕获任务终于完成，雕像也顺竣工。甘地老哥竟然在下界建造了一座水下都市，他把这个看似不可能的挑战划分为了四个阶段。第一阶段，建造围墙。他计划使用成千上万的玻璃在下界围起一圈250米高的玻璃墙，但是玻璃很快用光。如果换作是你，接下来你是想要手挖沙子，还是化身大佬实现自动化？不爱。没错，老哥做出了跟你一样的选择。于是他献祭了三小时的生命，得到了这么一台自动刷沙机。对于这种东西，在座各位早已见怪不怪了。之后他又建造了一台循环冶炼装置，虽然能实现冶炼自动化，但是缺少必要的燃料。于是他建造了这样一台凋零骷髅刷怪塔。凋零骷髅会掉落煤炭，这就是很好的燃料来源。没个两秒半，老哥就能拿到一吨玻璃。根据老哥的精密计算，将这里全部围起大概需要45万块玻璃，要是没有自动化的机器，这一定是个天文数字。就这样眨眼间，老哥就将玻璃墙建造完毕。接下来为了水下都市的美观，他需要将头顶的基岩破坏，为此老哥需要准备好这些材料，随后来到下界基岩顶开始破坏工作。And do something like this. Now let's go ahead and span this. It'll hopefully lag out the game a bit, so I can come down here, break that, place that, and hold on, just give it a sec. That didn't. Let's first span this, and I don't think this is supposed to happen. Time for take three. Let's span this a bit, then hop down under here, break this, place that, and.Take four, let's span this, break this, hop down under here, break that. Take five, let's span this, run over here, break that, break this, place that.
And it worked first. 找到窍门的老哥将要把区内的所有基岩移除。不知道过了多少婚事，老哥才将五层基岩全部清理，还有这些下界岩。And there we go. Now I can just head straight through here onto the. 之后进入整个工程的第二阶段，建造亚特兰蒂斯。建造这等规模的水下城市需要一点点的材料，光是收集石英就需要13小时。听到老哥遇到了难处，身处千里之外的热心村民不惜长途跋涉来到了老哥的身边，但是没想到村民还是要收费的，所以老哥只能抓住他的表弟表哥在海上建造了一座袭击塔，这样就能获取无穷无尽的绿宝石。 Putting villages in the stacking raid farm. Then I arcade here the 3 hours. Whoa, this is a lot of money. 拿到足够的绿宝石之后，再与村民交易拿到石英，石英的供应不再成为问题。另外，亚特兰蒂斯的主体颜色与海底神殿大差不差，所以老哥还要建造一个守卫者农场。Alright, and the Guardian Farm should be completed. Oh my god, yeah, it's definitely working. I guess I'll just smack these guys until I've got enough prisma. 就这样，老哥获取到了大量的海晶石一类的装饰方块，之后需要的材料是600根末地竹。So 1, 2, 3, and 600. Need 2 hours. Next, 600块深板岩。So I think I have a better idea. 还剩下一些零散的材料，都比较好收集。所以老哥很快就又回到了下界，全力完成第二阶段的工作。Oh yeah, this is turning out sick. Now I want to build a couple statues like here and here. So earlier when I mentioned I needed wither heads, well, that was for this. 就这样，一座宏伟的水下都市建造完毕。接下来进入第三阶段，建造一些装饰物。Well, if I place a few blocks here and there, I should have a T-Rex fossil. So. 有了这些装饰品，亚特兰蒂斯看起来更加生动了。所以让我们进入本期视频的最后一个阶段，放水。为了实现在下界放水，需要借助跳版本大法来到 21W03A， 在那里我们可以利用发光第一与熔岩结合生成水，所以它还需要提前准备好一台冷门的发光第一农场，之后再切换版本进入游戏，回到下界来到相应的坐标。虽然现在这里空空如也，但是老哥可以利用这个 MCA Selector 的软件将原来世界的野特兰蒂斯转移到这里，之后就可以进行最后的放水工作了。Oh my god, that's so satisfying. And for the final block, there we go. 最后再回到 1.19 版本，这样一个神奇的亚特兰蒂斯水下之城完美竣工了。最后补充一下小细节，你们觉得怎么样？Yo, this is actually insane. 众所周知，我的世界地图非常之大，但你知道它的尽头在哪里吗？而今天的这个大佬将挑战找到地图的边境，随即他查阅资料显示，到达世界边境足足有3000万个街区，假如是用步行的话，则需要花费2个半月的时间才能到达。很显然大佬将不会采用这种愚蠢的方式，因为他已有了计划，那就是建造一个非常酷炫的飞行器，它可以自动带着大佬去往目的地。不过建造的话还需要一大堆粘液和红石，转眼间老哥就来到了沼泽地，开始对史莱姆采取必要的行动，然后再从流浪商人这里零元购一下，接着就成功的将飞行器给建造了出来。但有一个问题，就是老哥很容易从飞行器上摔下来。不过解决的办法很简单，只需要将蜂蜜方块安置在飞行器上，因为蜂蜜是带有粘性的，这样就能稳稳地站在上面了。可是老哥又发现了一个致命的问题，这台飞行器的速度太慢了。最终经过老哥的再三思考，他决定将这个项目给扔进垃圾桶，然后启动他的 B 计划，那就是使用翘翅。可这也存在着两个问题，第一个问题是翘翅只能移动48000个方块后就会自动销毁，解决的办法只能收集大量的翘翅。于是老哥孤身来到末地，收集着1个、2个、3个、4个等翘翅，2个半小时后最终获得了一整个潜影盒的翘翅。可这有了还不行，老哥还决定给他们附个魔，然后他来到他的胡萝卜农场，收集了一点胡萝卜与村民们交易绿宝石，最终合成附魔书将翘翅升级为坚不可摧3的等级，这样才能有更多的飞行时间。接下来是解决第二个问题，
那就是该如何真正的推动这个鞘翅的前进。虽然可以使用天体，但在硬核模式下有点冒险，所以老哥还是决定使用火箭烟花。因此这就需要大量的纸和火药。首先是获得纸，这难不倒老哥，只需要建造一个自动化农场即可。所以是的，老哥将再次需要一堆粘液球。随即将所需要的材料带上，找到一处合适的地方开始建造农场。首先挖上三个水道，再将甘蔗种在旁边，接着建造一台收割机，这样一台自动化的甘蔗农场就建造完毕。当然老哥也会雨露均沾，他刚好还有一个火药农场，这个农场每小时能生产4500个火药，所以为了得到最大化的甘蔗和火药，这次老哥将挂机10小时。而此时的老哥也还有个问题，那就是看看需要多少火箭才能飞行10000个街区，才能知道要制作多少个火箭。他先是从 X 轴0开始飞，但不知为何突然老哥的电脑卡了一下。I don't really know what's happening. 不过问题不大，因为他已经算出所需要的火箭，每100000个街区大概需要150堆火箭，算下来的话则需要4500堆的火箭才够使用。但如果我们在下界移动的话，可以将这3000万街区分成8份，这样就只需要行驶约375万个方块，所以我们实际需要的火箭数量约为600堆。有了明确的目标后，老哥现在只需要在农场的生产下收集足够多的潜影核就行，最后再将所有的甘蔗和火药制作成火箭，再来到下界就能开始本次的边境之游。不过爱折磨自己的老哥当然不会就这么安逸的到达边境，因为他已经给自己设立了三个任务。第一个是在到达目的地之前找到一个附魔金苹果，第二个是参观所有的寺庙和豪宅，第三个是从距离他家的100万个街区的洞穴中偷走一只美西螈。有了这些任务后，老哥才开始了自己的行程。但在飞行了2.5小时后，鞘翅突然销毁，老哥就这样重重地摔在地面上。但好在他有图腾，因此保住一条小命，所以他还在任务表上增加了一个，那就是搜集更多的图腾。当然此时老哥也已经飞行了50000个方块，还剩下370万个方块的距离，也就是大约28个小时的时间。再次飞行几个小时后，老哥也准备完成一些任务。他建造了一个传送门，来到了地面上就看到了距离他家400万个街区的猪猪，回味了下发现并没有什么不同，所以就开始了他的任务，收集图腾。这就需要找到一个前哨站，然后将其打掉，发生突袭战争。 Alright, let's try and get a totem. I don't see one. Yes, we got an extra totem. 得到图腾后，老哥再次回到了下界开始飞行之旅。现在老哥已经正式到达了100万个街区，那就是主世界的800万个街区，还剩下大约65%的路程，所以老哥先不着急赶路，他还要去完成他的任务。来到地面上，老哥直接先去沉船遗迹里找到一些铁，然后制作成桶，再来到洞穴之中寻找美西螈。Oh wait, let's go. All right, we can take that off the list. 接着是寻找到附魔金苹果和一个灵璧府邸，就将任务全部完成。至此，老哥也可以安安心心的冲刺这最后的距离，因为他看到他只剩下160万的路程。5个小时后，老哥已经到达了目的，而他现在只需要回到地面上就完成了3000万个街区的移动，也就是到达了世界的边境。And light it, we should be at the world border. Oh my god, we made it to the world border. Why is it green? Oh my god, we made it. This looks so cool. 不过高兴之余后，他应该怎么回去？我将打造出游戏中最为坚固的基地。2个小时后，我的朋友会身着下界合金装备前来尝试进行突袭。如果他们成功了，将得到2000美刀奖励。而在此之前，我会精心设计层层防御，以此阻止他们突破我的基地。防线总计有7道关卡，第一道防线是一片土墙，当然肯定不会是如此普通平凡的土墙，我会借助这台电脑对他们加以改造。我把这些泥土塑造成了泥土士兵，并给他们配备了一把泥土宝剑。为了显得更加真实，我精心为他们设计了动作。如果有人靠近，这些泥土就会瞬间化为泥土士兵，从而对附近的敌人发起攻击。而这还只是7个关卡中最为简单的第一关。好吧，方才只能算作是外围，现在才是真正的第一关。这一关我打算选用仙人掌，地面则设定为冰块。当然我们需要对仙人掌进行改造，我想给仙人掌添加火的属性，岩浆无疑是最合适的。除了灼烧效果，我还给仙人掌添加了中毒效果。我相信这种代码对大家来说有手就行。来到第二关，在这一关我将地板换成了水，水上有一些平台，平台的材料我选用熔岩块，在水里我还放置了一些鱼。你可能会问，
这算什么防御？防御有个毛的用啊！所以，我们需要借助代码对鱼进行一些改造，让它变成一条食人鱼。代码已经修改完毕，让我们测试一下。果然攻击性很强。来到第三关，地面我选用了岩浆块，在岩浆块的上方，我放置了 Uni 感测体。此外，我还放置了用代码改造的特殊 TNT。当玩家经过 Uni 感测体时 ，TNT 就会自行引爆，而且这个 TNT 不会炸毁任何方块。时间还剩一个半小时，继续下一关。这一层地面我选用了泥土，在泥土的上面我铺满了压力板，而下方我放置了通过代码编写的地雷。这一关卡 80% 的区域都布满了地雷。继续下一关，这一关卡我编写了一个意大利炮。你他娘的意大利炮呢？给我拉上来！开炮！威力极其巨大，射程也足够远。我会让我的朋友明白，我的那2000美刀可不是那么容易拿的。第六关没有什么特别之处，我用代码编写了这一区域，只要有人靠近，就会刷出大量的坚守者。作为在我的世界中最强的生物，将其用来防御基地非常合适。来到第七关，我在空中放置了一堆牢笼，至于里面放置什么，我们稍后再论。在下方我用代码编写了避雷针，只要玩家靠近避雷针，避雷针就会产生爆炸。而对于上方的牢笼，我编写了一种全新的生物，名为烈焰恶魂，它是烈焰人和恶魂的组合。这个生物能够一次性发射出大量的烈焰弹，其威力十分可观。时间还剩45分钟，外部防御完成了，接下来让我们设计内部。首先，我在堡垒上方安置了一个村民，我用代码编写了他，他现在叫连弩村民，每秒可以射出10发箭矢。在基地的入口，我放置了龙头，我用代码编写将它改成了龙息炮，只要玩家靠近，它就会吐出大量龙息。另外，我还在走廊处编写了陷阱方块，如果你不小心掉入陷阱，就得重新回到泥土起点。在内部，我设计了纵横交错的激光镭射线，还有一片跑酷区。在跑酷区的旁边，我放置了一个连弩村民，用来阻止玩家。通关跑酷后，你会来到下一个房间，这个房间是一间神秘密室，墙壁铺满了拉杆，其中只有一个是真的。如果你不能在规定的时间内找到真正的拉杆，就会被岩浆活活烧死。如果你幸运活到了最后一个房间，通关这个房间你就可以获得2000美刀。而在这一关，你要打败这个机器，而驾驶员正是我们本人。至于这个机甲的威力，大家懂得都懂，我的2000美刀可不是那么好拿的。时间还剩2分钟，我的朋友也上线了，最后添加一个远古守卫者，这样他们就不能破坏任何方块。首先是土墙，还没等他们靠近，这些泥土就变成了泥土士兵，不过伤害似乎有些刮痧。来到第一关，岩浆仙人掌虽然有灼烧效果，但对合金装备来说并没有造成什么伤害。接着是第二关，他们刚过来，食人鱼便向他们发起猛烈进攻，伤害可谓相当可观，不过在附魔金苹果的加持下，他们轻松过关。来到第三、第四、第五关，在第三关的时候，第五关的意大利炮就向他们发动攻击，但在磕了附魔金苹果的情况下，这也并未对他们造成多大伤害。很快他们就来到了第六关，这一关有许多坚守者，第七关的恶魂也在不停发射烈焰弹，其中有一名玩家被炸到了岩浆之中，还与坚守者展开了一场一对一的肉搏，最终吃了附魔金苹果的玩家获胜。为了能让他看到后面的机关，我决定放他上去，入口处还有龙息攻击，走廊的陷阱他们也轻松通过。来到基地内部，首先他们要面对的是激光镭射线，镭射线错综复杂，不过在找到规律后，他们轻松便闯过了这一关。随即而来的是跑酷区域，由于我的一时疏忽，竟然忘记将连弩村民激活，又让他们得以侥幸通过。紧接着来到密室，如果他们不能在规定时间找到真正的拉杆，这里就会被岩浆淹没。不知道这两个小子踩了什么狗屎运，居然很快就找到了真正的拉杆。就这样稀里糊涂，他们来到了最后一关。在我的身后有一个大球体，只要他们能够成功将这个大球体破坏，就可以获得2000美刀的奖励。而守护这个大球体的 BOSS 是一台机甲，而驾驶员是我本人。战斗的序幕就此拉开，我即刻对他们发起了极为猛烈的攻击，他们只能不停磕附魔金苹果以维持状态。最终我施展出了黑洞这一强大技能，成功的将他们击败。写完作业没事干，那你可以学习一下这位甘地大佬，他在极限模式下用130万块 TNT 建造了一颗比核弹还要强大的炸弹，让我们一起瞻仰一下甘地老哥是怎么做到的呢。首先第一步是清理出一片区域，不久这片区域会变成一颗巨大的 TNT， 而巨大 TNT 的内部将由130万块 TNT 组成，一旦引爆，老哥的极限模式很有可能就此结束。为了以防万一，老哥将建造27种复杂的连锁装置来引爆 TNT， 27种装置连环相扣，最终引爆 TNT， 但在构建这些装置之前，老哥需要先建造这颗巨大的 TNT。 从外壳开始，耗费3个小时，老哥已知构建这个巨大 TNT 需要的所有材料，从最简单的羊毛开始，然后是粘土块，还有一些其他材料，
最恐怖的是130万块 TNT。光听到这个数字，我的肝就受不了了。在收集完构建外壳的材料后，甘地开始构建这颗巨大的 TNT。耗时6个小时，这颗巨大的 TNT 外壳完美构建完成。外壳完成了，但只完成了进度的 5%。接下来老哥需要收集130万个 TNT。每个 TNT 需要4个沙子和5个火药。这意味着现在需要532万4000块沙子和665万5000个火药。为了填装全部火药，老哥准备了4000个潜影盒。在之前的视频中，老哥建造了一个高效率的火药农场，接着他建造了一系列存储系统。之后就是挂机到获得足够的火药。获取沙子当然要用刷沙机。一个的效率显然完全不够，所以甘地打算构建一个由5个目的要塞构成的超高效率刷沙机。之后就是挂机到拥有足够的材料。A few moments later， 在挂机了足足75天后，沙子跟火药全部足够，等级干到13000级。接着甘地又花了2天半将所有材料全部运输，最后将材料全部合成 TNT。A few moments later， 在爆干2天半后，甘地拥有了137万2320个 TNT， 打破世界纪录，在极限模式下拥有最多的 TNT。最后，最疯狂的步骤来了，现在要将这130万块 TNT 全部放置，光是点击鼠标就要点击130万次，听着我都肝疼，但是没关系，因为我们的甘地就喜欢做这种特别干的挑战。耗时2周时间，甘地成功将130万块 TNT 全部放置，完成了这不可思议的壮举。甘地还建造了一系列多米诺连锁反应来引爆炸弹。最后让我们一起点燃这个威力堪比核弹的巨大 TNT。你们觉得甘地的电脑会不会直接爆炸呢？3, 2, 1。耗时整整4个月，这颗由130万块 TNT 组成的炸弹被点燃。一切都到此结束，甘地毁灭了他的世界。众所周知，末地的结构一直都是枯燥且乏味的，但如果将它变成拥有各种结构组合的海洋世界将会是什么样？首先第一步，老哥准备使用玻璃幕墙来包围整个岛屿，所以还得先去花费2个小时半的时间来收集足够多的沙子。其次还需要去采集煤矿来充当燃料，才能烧制出大量的玻璃。可老哥此时在放置玻璃的时候发现了一个问题，他注意到整个岛屿极为不规则，如果靠纯手工修改的话将会浪费大量的时间，因此他建造了一个红石轰炸机，效果显而易见，但也还是存在问题。这台机器需要靠老哥自己来手动关闭，不然就会一直启动。不过问题不大，稍微改造一下就变成了全自动模式，现在就可以将这些工作全部交给这些机器。最终过去了5个小时后，一座规整的岛屿浮现了出来，剩下的则是将玻璃幕墙给安装在岛屿上，
然后再把岛屿中间的所有黑曜石柱给清除掉。经过计算得出这些黑曜石加起来有超过一万块。假如使用高效率镐子和灯塔的增幅的情况下，开采一个黑曜石则需要一秒半，算下来需要花费将近七个小时不间断的开采才能完成。所以老哥准备采用更加效率的办法，那就是在每个黑曜石柱的上方制作一台自动轰炸机来摧毁黑曜石。但千算万算的老哥居然没算到小黑可以拿着 TNT 跑了。将小黑给教训了一顿后，老哥发现这个办法行不通，所以只好拿着镐子慢慢的开采。在折磨了老哥七个小时后，他也如愿的将所有黑曜石柱给移除，而接下来的任务则会相对简单许多，只需要将岛屿的上方填满泥土，接着将海水放置在上面等待着淹没岛屿。到目前为止第一阶段则就完成，下面将是把各种结构给复制到末地之中。第一个结构是古城，复制的办法也是非常的朴素，一把镐子将古城的所有方块给挖掘出来，然后再手动将古城结构从末地里给建造出来。当然最重要的前生催化剂则留给小黑们来献祭即可，不过献祭的过程也还是过于粗暴，但好在还是完美的将古城给复制了出来。不过还有一个古城 boss 没来，那就是寻生守卫，因此老哥先是给他建造了一所软包房，然后从顶部平台上建造了一座电梯，最后就是带着命名牌去到寻生守卫的老家，将他给勾引到传送门前，然后就会看到寻生守卫一路坐着电梯来到了他的软包房里，自此才算完成这个古城。所以接下来要建造的是海底神庙，这需要挖掘两组海晶灯、300个暗海晶石和6000个海晶石砖。但在采集的时候，老哥忽然想到一个生物，一只远古守卫者，而他也准备制作一个守卫者农场，以此确保最后能在他独一无二的末地里出现。通过不断的收集材料和刷出守卫者，一座海底神庙就此在末地之中出现。下一个结构很简单，是一座冰山，只需要收集些血块就能建造出一座巨大的冰山，紧接着还陆陆续续地建造出各种不同的海底结构，至此所有的结构都已全部完成。现在只需要添加一些海底生物和各种不同颜色的建筑修饰，让整个岛屿看起来充满生命力，最后再将顶部平台的海水给淹没整个岛屿，然后将这只远古守卫者也给请回到末地之中。请回的办法跟寻生守卫一样，先建造一个软包房和电梯，再把远古守卫者引到传送门前就完成。至此这个末地改造计划全部完成，你们觉得怎么样？这一座在极限模式下建造的史诗级巧克力工厂，由白皮老哥亲手打造，不仅有逼真的巧克力河流，还有巨大的拐杖糖。此外老哥还向他的五位朋友发放了精确门票，工厂内设计了层层关卡、极限跑酷、昆昆游戏，甚至还设有激烈的擂台赛，最后的赢家将获得1000美元大奖。老哥与朋友们约定好在7天后玩耍工厂，因而在此之前他必须构建好这座工厂。首先老哥计划建造工厂的入口，以2005年约翰德普参演的那部影片作为灵感，入口处会有一扇巨大的门，内部是一片极为宽阔的庭院。由于这座工厂规模极其庞大，以致所需的石砖数量就有57000块。在获取砖块之前，老哥打算先建造第一个房间，他想要打造出如查理巧克力工厂中那100%可食用的梦幻天堂。其他方面倒还好，但那巧克力河流该如何去打造呢？在思索这个问题之前，老哥得先去获取一些材料，蘑菇，还需要一些粉色喜羊羊，要是去找的话可太费劲了，还是染色来的实在。还需要一些火把花，之前老哥养了1000只锈炭兽，所以这玩意多的是。紧接着是粉色混凝土，最后还需要一些花板。材料全部收集全了，接下来需要挖出河流的轮廓。另外在收集材料的过程中，老哥已经成功找到了把水变成巧克力的办法。现在让我们将这条河流用水填满。接下来对它进行装饰，用花瓣在周边加以点缀，使用红白混凝土来塑造拐杖糖树，然后在周围随意放置一些火把花，用不同颜色的混凝土粉末来制作出一堆糖果，还有那巧克力瀑布。紧接着添加一些蘑菇，最后还有一些收尾的工作，比如搭建一座桥、铺设一条路以及一些其他的装饰。就这样第一个房间基本就快要完成了，最后所欠缺的就是巧克力河流。而老哥也顺利找到了解决办法，那便是添加材质包。老哥找到了一款材质包，它能够将水变成巧克力的颜色。 Let's go! We've literally got chocolate water in Minecraft. Oh, the waterfall looks sick. And the river doesn't just look really cool, it's a boat race. 这是五个挑战中的第一个，每个房间都会有一名参赛者遭到淘汰，唯有能够全部成功通关的玩家才能拿走1000美元大奖。
在开始建造下一个房间之前，老哥需要先去获取足够数量的石砖。为此老哥建造了这台机器，仅需150分钟老哥就得到所需的全部材料。材料准备好了，接下来让我们完成这个工厂的外观部分。外观部分已完成了，接下来开始建造下一个房间。首先老哥需要开拓出一片通道，随后构建出一条通向第二关的巧克力河流。这一关是跑酷关卡，在跑酷的终点老哥放置着一个箱子，箱子里有三颗青金石，而此时场上还剩四名玩家，最后那没有拿到青金石的玩家将会被淘汰。很快这个跑酷的设计就完成了，其难度系数可谓是相当之高，就连我们老哥这样的跑酷高手都无法轻易通过。至于它到底有多难，在视频的后面大家就会知道了。继续建造下一个房间，下一个房间是坤坤游戏，这个非常简单，老哥会将哥哥困在其中，然后在三个角落分别放置三个压力板，三名玩家站在压力板之外，当坤坤踩到是哪个压力板时，对应的那位玩家就会遭到淘汰。下一个房间是擂台赛，此时场上还剩两名玩家，他们将以空手 PVP 的方式来进行挑战，只有最后胜利的赢家才有资格去挑战最后一关，从而拿走那1000美元的大奖。而最后一关究竟是什么呢？在视频的最后大家就会知晓。现在这个巧克力工厂已然全部完工，现在是时候把朋友们叫来一起玩耍参与比赛了。 Alright guys, welcome to Willy Wonka's Chocolate Factory. Oh my god. Oh my god. Look at that. Alright, follow me guys. It's insane. Wow. Yo. Oh my god. It's a chocolate river, let's go. Okay, alright, choose a boat guys. I'm on yours. There we go. So obviously the first challenge is a race to do one lap of the chocolate river. 3, 2, 1, go! Let's go! Woo! No! Oh! Overtake! It doesn't really matter who comes first as long as you don't come last. No! No, you stay behind, gamers. How long left? Go, go, go. Get out of the way, Mosey. No! It's too thin to get through. Let's go! Let's go! Go! Yes! And go. Nice. Augustus Gloop. Follow me guys along this path. Alright guys, welcome to room 2, the inventing room. Ooh. Oh no, not parkour. Okay, everyone set your spawns because you'll probably die. The lack of trust in our abilities. Okay, so there is a chest on the other side. It contains 3 pieces of gum. You must get 1 piece to qualify. 3, 2, 1, go. No. Wow. Oh my god. No. Wait. Oh, okay. No, I've died on the same bit every time. Yeah. This way. Yes, oh, we made it. Okay. Please. No. Yes. Oh, no. Oh. Oh my god, let's go. He's made it. Best. I'm insane. He's made it. Let's go. Ah. You meant to jump on the fence. Yeah, I know. I'm well aware. Go, Socko. You son of a... Oh, you just killed each of you both. Oh, my God. Bro! It's making it. Needs to time it right. No! Oh, my God! What is that about? Oh, my God. They're like the easiest jumps. 在经历了一次失误后，蓝色老哥很快完成了跑步。紧接着另一位也成功地完成了跑步。最后就只剩下我们的老弟，很明显是老弟惨遭淘汰，老哥将他关进了小黑屋。来到第三关，坤坤游戏，这一关非常有趣，坤坤踩到哪边的压力板，哪边就会被淘汰出局。No, no, not this way, please. No, he's looking right at me. Yo, he's staring me down. Wait, why is he looking straight at me? No way, chicken. The fate of $1,000 is decided on a chicken. Yes, yes. No, I didn't shout that loud. This chicken is going to ruin my life. I feel it. He's going to try and ruin my life. If I lose because of a chicken, I'm going to go out and buy a bargain bucket and eat all of it right in front of that chicken's face. I think it might be time for some extra chickens. Oh, no. Oh, no. Oh, my God. Yes! Oh, my gosh. 估计这位老哥马上会去买一份全家桶，当着坤坤的面全部吃完。现在来到下一个房间，第四关，擂台赛，双方空手进行 PVP。Last one. Ooh. Let me piece you up, boy. It's close. I'm getting big. Very close. No. Oh. No. Oh. Yes! No. 蓝色老哥以3颗星获得擂台冠军。接下来到了最后一关，
让我们一起看看蓝色老哥是否能拿走这$1000呢？这一关是落地水，在巧克力工厂的最高处进行落地水，非常刺激。一次落地水的成功关乎自己是否能够拿到$1000。Here we go, the moment of truth. Will you win $1,000? There's only one way to find out. You got this. Oh. No! Oh my god. 蓝色老哥失败了，老哥用这笔钱请他们吃了一顿饭，